大家好，今天我们来聊一聊，吃2种白色食物可改善秋燥，对咳嗽及大便干硬的人好处多。秋季气候干燥，容易使人出现咳嗽及大便干硬等干燥的表现，因此润燥是秋季养生的重点。中医推荐可食用莲藕、水梨等白色食物改善症状。秋天有4大症状，秋燥问题最大。进入秋季后，随着季节变化，身体多少会感到一些不适。秋天会出现的症状主要有4种：秋乏，人容易感到疲累，要有足够的睡眠才能恢复体力；秋愁，秋季易有忧悲情绪，因此秋风秋雨愁煞人是有道理的；秋膘，将要进入冬季，身体代谢变慢，因此秋天容易变胖；秋燥，干燥的天气使身体容易缺水。中医认为燥邪伤肺，而肺主皮毛，又与消化系统互为表里，容易在呼吸道、肠道、眼睛、嘴巴等部位出现不适，例如咳嗽、便秘、皮肤和眼睛干痒、口角发炎等等。有些人会将咳嗽都当成是感冒，但并非如此。若是秋燥造成的咳嗽，表现是没有痰的干咳，也没有头痛、喉咙痛等症状，此时应注意补充水分。推荐可食用莲藕、水梨等白色食物来改善秋燥。莲藕固肠胃、凉血，是食疗的重要食物。本草纲目称莲藕为灵根，在生病痊愈后、衰老、虚劳、产后等情况都可食用，它是食疗的重要食材。莲藕入肺经、心经、脾经，生、熟皆可食用，发挥的作用也不同。生莲藕性味偏凉，可清热凉血、止血散瘀，适合口干舌燥及火气大的人。当鼻黏膜因秋燥干痒造成流鼻血，也可生吃莲藕改善。莲藕煮熟后，性味从凉变温，具补气、滋阴的作用，还可开脾、固肠胃。将莲藕煮熟、切细，再淋上蜂蜜，或是以莲藕粉加蜂蜜一同冲泡，有改善呼吸道状况、润肠、治疗便秘及保护肠胃道的好处。在干燥的秋天里，呼吸道最敏感，因其本身就是易受空气湿度过高、过低的影响，而蜂蜜具有润肺止咳、润肠胃及滋润肌肤的功效。莲藕加蜂蜜的组合也适合年纪大的人，因为年长者容易便秘、肠胃道不好，又可能患有肌少症，影响进食能力。他们不太能吃复杂的餐点，比较适合清爽、容易消化吸收，且是自然原形的食物，方能补充到营养。只是莲藕纤维稍粗，建议炖烂一点，方便老人进食。另外，还可煮成咸的莲藕排骨汤，同样具养生效果。需要提醒的是，莲藕虽好，但也不要天天吃，可与水梨等其他食物交替。另有2类人要适量食用：一、肠胃易胀气的患者，莲藕纤维粗，不宜吃太多；2、糖尿病患者，属于淀粉类食物，吃多易影响血糖。沙梨生熟皆宜，润燥，保护呼吸道。沙梨具润燥效果，针对不同部位皆可缓解对应的症状。呼吸道可润肺化痰，减少咳嗽；眼部能改善眼睛太干涩的情况；肠道太干，肠子无力，容易造成便秘。而沙梨的滋润性加上含有纤维，有助排便。当排便顺畅，胃口、血压、睡眠等问题都能一同改善。只是润燥的食物都偏凉，沙梨时常生吃容易影响肠胃，建议将沙梨稍微煮过，例如冰糖炖沙梨，或是不加冰糖，改以百合、红枣或桂圆去平衡性味。百合可稳定情绪、润肺止咳、保养呼吸系统，也适合秋天食用。体质较寒的人则可加桂圆。好的，今天咱们就谈这些，喜欢请点赞、转发，你可以关注中华医疗，学习更多知识。我们下期再见。